不知道內褲裏邊點解有血流，一早要入去廁所剝褲擦藥油。我碌嘢流水，屁股流血漿，屙血屙水皮黃瘦。醫生要驗我碌鳩抽血拆化瘤，支針插在我碌撚搞到血淚流，割撚我淚汪汪，叫聲更像喊經，碌撚乜都沒有。仆街高院生線我實在惡受，碌鳩打針我又戒口。照記不可春袋似足豆腐，啲女一睇見我掉頭走，不可以自慰皆因春袋已爛頭，只相信是那雞婆整蠱我報大仇。我屌係唔夠錢，仲打鳩個鳳姐，換來周身生花柳。